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连接到我们的电脑上面，然后我还安装了这个 Power A 的专属软体，它叫做 Power A Gamer HQ。Power A Gamer XQ HQ Power A Gamer HQ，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到底里面有什么功能可以来做调整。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摇杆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连接到我们的电脑上面了。What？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摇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连接到我们的电脑上面。那我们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连接到我们电脑上，我们现在又把我们的 Power A 摇杆连接到我们的电脑上面。那我们现在也下载了另外一个它原厂的软体，叫做 Power A Gamer HQ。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可以设定什么东西到我们的摇杆上面呢？Download， 哦、oh ，所以我们现在有一个更新啊，我们就来更新一下我们的摇杆部分。所以我们要更新摇杆的部分，也是从这个 Gamer HQ 来做更新的部分。